啊，哈哈，爽！啊，别打我！不要打我！我就吃了一个！不要打我！我又有尸体了！我带你找尸体！别打我！我带你找尸体！我带你找尸体！我不吃！我不吃了！我带你找尸体！我带你找尸体！那你带我去找尸体吧，小笨蛋。OK， 我带你去找，我来看票，我看看我在哪啊？我来看看，应该在这里，我来找找啊，我来找找。应该在这里面，应该在这里。不对啊，看错了，在那边。哎呀，看错了，应该在食堂那边。哎，往那走。陪你慢慢找吧，不着急。不急好，你就在那边了。应该在这里面，我来找一下应该就在没有啊？怎么可能？哦，我看错了。哎，这破票乱转，哎呀！你怎么还没找到尸体啊？就在食堂那了啊？尸体呢？我们往前走。小笨蛋，你都带我转一大圈了，尸体到底在哪里？就在那边了，我刚刚走错了，你是不是不知道？就在保险库那边。尸体到底在哪里啊？应该就在里面，我刚刚没往里面转，你到底知不知道？应该就在里面了，应该就在里面了啊！那个尸体，应该就在这了啊，就在这吧，尸体在这里呢啊！你怎么没看到呢？哎呀，在这呢！哎呀，我刚没看见。不是，你不是答应我不吃了吗？你怎么还吃啊？哎呀，太激动了！然后刚才小傻瓜，哎呦，我就是坏蛋啊！刚刚那个是我刀的，我快演不下去了。我真是大周哥。小傻瓜，你想不想赢啊？想赢。小傻瓜，哥带你赢。哥队友没了，哥赢不了了，跟着哥走，哥带你赢。不要打就好，不要打